者刘庆侯台北报道，2018台北灯节将于今日起至3月4日在北门广场、中华路及西门红楼沿线展演，展览期间长达9天。台北市警察局今日下午在万华分局汉中街派出所前，先派出6条警犬狗明星在场候教。市警局表示，为应应警狗年台北灯节，今年主灯幸福魔力狗已经伫立在西门红楼前，今日晚间6时开幕仪式之前，提前莅临赏灯的民众将有机会观赏到实体的狗年嘉宾。市警局现在特别安排了6条维安明星在西门主灯区展现场地安检雄风，包括维安防暴比利时犬粗骨 Leo、 Jason、 拉布拉多犬多多、 Amy 以及德国狼犬 Coco。 这6位维安明星将会是台北灯节的起前亮点。此外，北市警察局表示，灯节期间警方将会在各个重要景点均有安排警力疏导交通及维护治安之外，在西门主灯区旁汉中街派出所前广场也设置有大型充气警察娃娃及树木造型装置艺术及祈福卡，提供赏灯民众祈福吊挂卡片。